我觉得明明白白的已经跟检调廉政署说明了，我们家的金流是从哪里来的？我们家没有任何财产来源不明的金流。陈佩琪对着镜头大声喊冤，强调家里的金流没问题，态度坦荡。但周刊爆料，检联持续追查，认为柯文哲可能从图利罪转成收贿罪的关键破口之一，可能就是陈佩琪。检联调查柯家百万不明金流，查出在金华城便当会及柯文哲和沈清清见面后的两个关键时间点。陈佩琪曾分60多次，每次10万或接近10万元方式到 ATM 存款，将总共高达619万9千元的现钞存进自己及三名子女的账户。检调认为大笔现金用 ATM 存，手法诡异，也不符常理，恐怕有涉及洗钱罪之嫌。不过日前陈佩琪有解释，他变成名人之后用机器存钱比较没有压力。我会做那种 ATM 的小额领财，那是因为我从2014年之后，本人变成一个名人之后，我就很少去柜台了。用一个机器对我来讲比较没有压力。那我不要想到说我这一种的那个用 ATM 理财的方式，变成人家离职我罪名的一个证据。解释的方法是这个一直反复，而且不太一样，很奇怪，是不是这些不明资金难以交代？我以为的巧合会不会？哦，其实不是巧合，而是事实。柯文哲、陈佩琪公务体系出身，过去薪水收入都以转账方式支领，突然改变存钱的模式，引起检调怀疑。约谈陈佩琪，一开始他说款项是柯文哲给的演讲费，但金额过大，说法不合理。随后又改口说是选举经费，检联提示相关证据，他竟翻供说是小孩过年的压岁钱，最后又改口钱是妈妈账户里的，四度翻供，说法一变再变。陈佩琪的说法实在是太多变，变了4次，接下来可能有第5次、第6次、第7次，而这样子的不老实的一个人，我觉得检察官也应该把陈佩琪列为被告。陈佩琪钱从哪来？有没有可以用 ATM 隐匿金流？专案小组持续追查。民事新闻林静庄的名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事新闻网。